减少深水伤痕的情况。我们的产品有多款商用电磁炉，包括商用小炒炉、商用平面炉、商用汤炉、商用锅头等，它们可以根据您要的温度来调节火候，还可以在他们就已经转用了我们的商用电磁炉，因为我们是提供24小时上门维修。只需按1个按钮，不管是蹲焖蒸焗、CK 350电磁炉，就能解决，而且出菜效率快1倍。CK 350电磁炉拥有24小时三温设置，不用一直盯着火，还可以简单调整火的大小，非常的方便使用。最重要的是，CK 350电磁炉既刚刚好，也不占厨房的位置，是极刚好主食工作起来